类最后一个通讯电塔，我要恢复它，拯救人类。谁呀？哎，怎么有同事啊？哎，不对，这是怪物干到我这里来了。不行，我要快走，我要赶紧恢复电塔。向他扔天线，一会儿让他慢下来。OK，快走，我把这个电塔上面的天线拆了，砸他，快，砸了。OK， 慢下来了吗？他慢下来了吗？哎，他慢下来了也比我快啊！那我这咋整啊？我应该摔不死吧？毕竟我不是有主角光环的嘛。不要看他，快，走！砸到他了，该！哎呀，能慢多久啊他？哦，又来了！你恢复的还挺快啊！你再吃我一击吧，看我这一击怎么样？好不好吃？不说话。不是，那我就现在这样一直往上爬，边拆电线。那我爬上去了，那我这个电塔通谁去啊？不是，那我爬上去了，我不这电线拆完了吗？啊，不管了，先拆吧。再吃我一击，秒拆！哦，来了！他这么快吗，哥们儿？你都坐电梯的？快！走！哎，这怎么上面还有电呀？他卡到那儿了，好像是不是？看来我设法逃脱了。哦，他太胖了，他钻不过来啊！哎，谁让一个怪物吃那么多人啊？吃的那么胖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怎么有电啊？我要拆这个电吗？哦，这个我会，这个我擅长，这个我小学就学过，幼儿园也学过，哎，老喜欢玩了。哎 ，OK 了。为什么把这个一通电这玩意儿没电了呀？啊，算了，不管了。那边还烧起来了，我能隐约听到那边还有人类幸福的喊声，能听起来大家都很火热啊！这会儿啊，非常不错啊。OK， 好像到顶了是吧？哎呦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这还有障碍赛啊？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啊。这什么呀？从腰带上接电话，我这还有信号呢啊！对，这电线塔嘛，啊不对，这无线电塔嘛，我这是信号最好的地儿。他们无处不在，我必须马上恢复通讯。你这不就在打着电话吗？这座城市已经完蛋了，那咋整啊？那完蛋了，那我不管了。公司需要知道什么呀？挂我电话，不管了，先拉闸。与杠杆作用，单独捣乱逃跑，恢复并联系公司。单独捣乱逃跑是啥意思啊？我捣乱一下来。对不起，我不想死。然后呢？6个月后，病毒开始传播。6个月后。今天人类最后的希望，要塞已经陷落了，疫苗研究完全停止。我们建议我和爱的人待在一起。那你不早说呀？我一个人搁这待6个月了，你早说我还能再拉一个人呀！保持坚强，保持低调。剩我一个人了，我还低调啥呀？我搁这裸奔，你能看见吗？来吧，拯救人类，恢复并联系工资。我做了我该做的。然后呢？什么玩意儿？哦，飞机！我会在地狱见到你们这些混蛋，啥意思？哦，扔什么玩意儿？哎，我拯救你们给我安排了个核爆零距离观察手啊！这，我到哪去啊？76来了，这，我去哪呀？我还有我呀！完了，我下来了，我看见我了。你们就这样对待你们的无线电塔维修工人吗？感谢一位勇敢工人的牺牲。我需要你感谢吗？我想得到这个感谢吗？啊，你让我牺牲，你跟我说了吗？跟我商量了吗？怎么他还干净利落解决问题了？怎么功劳还是他的呀？搞半天我修的不是无线电塔呀，我是发射了一个核爆坐标呀！